这牛奶味道没汁了，没有中间商，直接从牛身上挤下来的。朋友们，我烧牛奶呢，烧牛奶的时候不停的转，不然的话，不这样转的话，里边全锅巴了。奶开了，碗给我。嗯。来，嫂子。来，碗给我。马上就接一层奶皮了。朋友们，上边马上就有奶皮子了，但是我放点黄油，你放不？放黄油。朋友们，你们看，放黄油以后，黄油全化了，太营养，太漂亮了。媳妇儿趁热喝。好。牛奶上面有一层奶皮，这个先吃。我也吃这个奶皮子，好吃。啊，太香了，哥。那不挺好？朋友们，草原上怎么样喝牛奶呢？把牛奶烧热了以后，放点黄油，然后上面有一层奶皮子。奶皮子特别香，然后慢点喝。这牛奶味道没汁了，没有中间商，直接从牛身上挤下来的。今天煮牛排吃。弟弟放水。好嘞。放。好嘞。弟弟。煮肉的时候，你要是用高压锅的话，这个水高出这个肉2个指头就行。知道那个。放一把咸盐就行了，盖上盖子。炖多长时间了？这个水开了以后，1个小时多一点点就行了。啊，好嘞。